这小鼓包下面，这个肯定是蛤蜊，旁边我都看出来了它。你看，哎，我一碰你，你不赶紧那个关上吗？太小了，我不要了哈，放这儿。水里看见个什么呀？螃蟹，哇，这个好大只啊！哇哇！哎呀，你厉害，钳我，你钳我你！你想钳我没门儿，告诉你吧，告诉你啊，好厉害哇！这个真是大，赤甲红，不错不错，收起来，收桶里，哇，这收获相当令人满意，丢进去，好，不错不错。哎呦，挖的蛏子啊！没来了，还这个大嘞！我看一下，哇，好大啊！你看我挖这个是什么的？这个是什么东西？这个是蛏子吗？这在水里面漂了，是吧？不是，我这个铁线下去以后，只能挖出个这个来。它老大这个啊，这个大杆这么大了，你光把个头挖出来。对呀，这是我也不叫不上名了，反正这个贝儿挺好的，可以吃啊。嗯。啊，看见一孔，反正挖下去就是里头都挖断它了。老深呀。嗯。小朋友，你们放假是吧？蛮好吃的这个。说是好吃吗？啊。哇，挖了不少啊！俺挖了个刚来。我这个刚刚挖的这个大哈。好，谢谢。寄居蟹，大的寄居蟹，这个藏在一个大海螺里边。看一下，看看有没有什么竹蛏啊、毛蛤之类的。现在开始挖。哎，这有一个，看到了吗？哇，每挖到一个都很兴奋。洗一下，很干净，很漂亮。你说我？哎，这有一个，看，上来就有一个，今天肯定会有很大的收获，很漂亮。哎，这有一个，看这有一个，这是那个海豆芽，但是它那个尾巴不知道哪儿去了。哎，这有一个，看，洗一下，我在水里洗一下，很干净，很漂亮。这就我们这叫海毛蛋，像不像一个蛋？哎，看，这个大，我已经解完了，解了好多，好几种类型的，准备回去把它们都做成手工艺品。做什么我现在还没想好，做好了以后给大家看一下。现在潮水已经涨上来了，已经快涨到脚跟下了，吹着海风，看着潮水往上涨的感觉太舒服了。我现在也不想回家，准备在这里躺一下，看一下海水，看一下海鸥，吹海风，感觉很好。行，就这样，我们下期再见。